托了冰箱的第一次节目哈，我们拜托了冰箱，大家已经注意到我们有一个手势，其实我们不同的版本，对不对？有4个，第一个是我们刚才那个，再来一遍好不好？再来一次，欢迎大家收看啊！欢迎大家收看，拜托了，冰箱，这是第一个版本，第一个哈。第2个版本，欢迎大家收看，拜托了，冰箱啊，这是第2个，第3个，第3个是哪个？第3个是一边讲一边拍那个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欢迎大家收看，拜托了，冰箱啊，第4个是欢迎大家 ，OK 啊，欢迎大家收看，拜托了冰箱，欢迎大家收看，拜托了。OK， 我觉得这个应该不会入选，可以试一次，再试一次啊！欢迎大家收看，拜托了，冰箱还可以。好，4个版本，欢迎大家来投票，好不好？你们喜欢哪个，我们下期就用哪个，好不好？